8月20号为全国防仲日，台湾防仲全联会连续十年推办防仲传爱热血常在，鼓励大众响应捐血一代，救人一命。那么今年更是以全台各工会环岛传爱心圣火的方式来宣传。花东两地防仲工会今天则是选在瑞穗站来交接，花莲工会理事长韩玲梅也带领重机车队来迎接，场面盛大。台湾防仲全联会今年度的防仲传爱热血常在爱心圣火传递活动，今天从台东传递到花莲，花东两地防仲工会成员特别选在瑞穗站会合，由花莲防仲工会理事长也是县议员的韩玲梅亲自接下爱心圣火棒。爱心圣火从台东传递到花莲，花莲圣火队队长韩玲梅带领重机车队来迎接，并且绕行站前广场一圈，场面盛大，也吸引乘客民众的目光。我们在4捐10万袋、4救10万人的一个活动上面呢，已经达到目标了，所以我们现在是朝20万袋开始起跑。那花莲工会呢，在过去呢也捐过了1000袋的血，获得到我们的捐血中心的一个表扬。那今年目前呢，我们的目标是500袋，那目前陆陆续续的持续在捐血。同事并且也同样是捐血人的在地县议员林玉芬也排除万难到场相挺支持，希望大家一起捐血一代，救人一命。其实今天很开心啦，因为林美是我的同事，那刚好是820的防仲日，那他们全省连线来做一个捐血的活动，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爱心，也给我们社会很多的支持跟力量。也感谢他们做这样的一个公益活动，所以我今天特别来支持他们。台湾防仲全联会推动社会公益活动不遗余力，连续第十年推办防仲传爱热血常在的捐血活动成效卓著，尤其华东地区防仲工会捐血盛况令其他工会望其项背。今年防仲全联会迎接820全国防仲日，特别以全台各工会环岛接力方式来庆祝宣传之余，更不忘呼吁社会大众820当天一起来挽袖捐血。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